今天我们来这个小区来看看，听说这边的小区房子便宜，租房子可便宜了，咱一会儿进去瞅瞅去。这小区环境还行，这个就是小区不靠海，离海远，所以说它就不潮，这个小区就特别干爽，因为它离海边远啊，所以老人住这种小区就好。咱一会儿问问那个大爷大妈，看看他们在这住是什么感觉。没有感觉潮那种感觉，是吗？这院里的就不潮了。对，鲁山潮啊，鲁山潮，所有的海边，东海都所有的海不边太潮，包括秦皇岛，包括南边的那个连云港那边，上海，广州没有不潮的地方。是海南，是海边都潮，就唯独龙口这儿不潮。这个海在北边，一年四季不潮。所以说为啥它不潮呢？它的是陆地的风往海里吹，啊，别的地方是海里的风往陆地吹。它海在北边吧，夏天刮西南风、东南风的时候就多，唯独这个地方是它不潮的。往海里刮。您在这住多长时间了？我住好几年了，好几年了，年年都上这儿来。我一般到4月份我就开始搬到这儿来了，一般到10月底到11月初我离开这个地方了。冬天呢？冬天西双版纳，哎，您也搁西双，您搁西双版纳哪儿住？我在西双版纳那个曼丁公园知道吧？啊，我知道。曼丁公园边上。哦，我们去年是在那个哪儿，在那个傣族园里住的。到西双版纳你就找一个旅店，啊，旅店1天40块钱，是那边旅店很便宜。住着很便宜很便宜，就是2个人1天20块钱，那叫钱吗？对不对？那个地方一是不潮，到海南去都不行，海南去热潮，唯独西双版纳那冬天那真适合人旅居，是啊，太好了。您搁版纳住多少年了？我也去了4年了，啊，您这种生活方式已经4年了，是吗？就是夏天到这边来。去年我开着车去的。您在西双版纳直接就住曼亭那儿了？我年年就住他们家啊。啊，您在那儿住多少钱一个月？我1400啊。差不多是这样。可以对。您住的是那种包吃包住的还是什么？1天4不是包住。对，你就住着，就是说你要想吃饭了，说今天我不想做饭了，楼下就有。老板不是老板说咱这几天咱们一块儿吃，他就做一堆摆到那个茶几上，我们大家一块儿。对，因为我们处的都很好，对，你知道吗？那边很多也是东北的老板也很多，对，北方人在那边做生意的，四川人多那儿，是，都人四川的，就是说成都的跑那儿猫冬的，对，特别多。但是那边东北的也多。完了以后呢，中午吃完饭就跑到江边儿，拉着一音响，跳歌、唱舞，唱歌、跳舞。唱到5点多钟回来吃饭。现在黑龙江人口流失那个地方严重，是吗？真的特别适合人居住，特别年轻人都出来。我一个朋友开车哈尔滨也挣了多少钱？在巴马住了几年。对，哈尔滨现在一个月能挣到5000块钱，就算挺好。买了一套住家具。现在平均工资就是3000、4000左右。您这生活过得是真好。就得这样。您在这儿是买的是吧？买的。您买2套呢。多大平米的呀？50多平米。 50多平米没多少钱啊，2套加一起能有20万左右吧。20万左右。你要是买这种楼梯的、步梯的便宜，我那是电梯的。那您这生活过得好？不是，像你们就是说想享受这种生活都很难。是。但是你老年了，你没事干嘛去？你又不能指着孩子给你养老，对吗？对。你指得上吗？你不可能让他砸了他的饭碗来伺候你养老，可能吗？不可能的事儿。所以说，你就自己愿意哪玩哪玩，愿意哪去哪去，兜里有钱的帮孩子一把，对吗？孩子遇到困难的时候，得给你点，对吗？对。没钱的时候，那我也没钱了，怎么办啊？那你得自力更生了，对吗？我已经把你养这么大了，对吗？您那个生活态度就得这么想。这就是那个身体还好的时候，多出去溜达转一转。你要再过几年，你就不行了。坐飞机都得让你子女陪同了。对，对不对？是这么回事。所以说你不玩干嘛呀？那你这是我多会儿上哪儿去都开车。西双版纳我也开车。方便，开车西双版纳什么在这儿开车方便。对，有个车。我从北京到西双版纳开了10天嘛。行，边走边玩多好。走到一个地儿，保证住上2天。对。然后
看看这地方有什么景点。对，溜达溜达玩玩，对不比飞机好啊。必须这样，就是费用高点。哎，高不了。开车费用高，是高不少呢。您这一年要这么玩得花多少钱2、3万块钱吧。 2、3万块钱，够了，那也还行，对不算太高。够了。你像北京养老金开的多是吧？我1个月5000多点。那你1个月5000多点，那您这生活相当在东北已经很对很高了在。东北养老金算对，你像老两口要能俩人能凑1万块钱，那相当高了。你像在哈尔滨，养老金也就是1、2千块钱差不多。不是，可以，您这种生活态度和生活方式真的是挺好的。对，你这不是必须活得很的。滋润，70了，人你要不这么活，你完了。是吗？您今年多大我今年小70， ？69。 69多了都。那行，那您这您看着真不像，您脸上一点褶没有。不是，他天生爹妈给的，他不让69周嘛。您这个真不像，头发都没。像个像50来岁。自然的头发。我刚才昨天我自己理完发，我自己理的。买一个那个推子啊，唰唰一推完。可以，您这个真没有白头发。你看他比我小了，一脑袋白毛。行，大爷，你们聊，哎，我们去找看看去。哎，好，谢谢您啊。刚才我们采访那个大爷啊，今年70了，头发都没白，您说瞅真年轻。他是夏天的时候来到这边避暑，完冬天的时候去到西双版纳，在那边避暑，一年的花费才2万来块钱，真的是生活过得也是挺滋润的。这种生活就是很多就是上了岁数的人啊，都很向往这种生活。其实这种生活的开销并不是说那么大，你像刚才那大爷就2万块钱一年，人家还是开车，你要是坐飞机呀、坐火车呀，就根本用不了这么多钱。所以说呢，不要再犹豫了，趁着能走能动，就赶快行动起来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说有喜欢的朋友呢，就点赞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